究竟是要抓获一条什么样的神秘生物，竟然让鲍比拿出了如此巨大的捕鱼陷阱？就在今日，鲍比接到了粉丝来信，眼前这片水塘内生存着某种神秘生物，而就在不久前，鲍比还在这里捕获过一条手掌大小的食人鱼。为此，今天他特意制作了这个超大号的捕鱼笼，而诱饵就选择了一块罗非鱼肉。特殊的鱼腥味可以吸引神秘生物的到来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鲍比就把捕鱼笼放进了水塘中。在等待了2个小时后，鲍比返回水塘查看捕鱼笼，可能是放置的时间太短，或者水位太浅，笼子里并没有抓获任何生物，而早就提前放置在一旁的小型陷阱里却给了他惊喜。当他提到岸上后，发现里面有一条非常小的淡水鲨。在把几条罗非鱼扔回水塘后，鲍比抓紧返回家中，把这条鲨鱼放到自家鱼池内。在又等待了几个小时后，鲍比再次返回水塘。当他拿着手电小心翼翼地查看的时候，突然一声尖叫传来，吓得赶紧跑到了岸上。同伴忍不住上前一探究竟，笼子里竟然捕获了一条非常大的鱼。兴奋的鲍比抓紧把笼子搬上岸，发现这竟然是一条雷龙鱼。虽然这条鱼体型有1尺多长，但鲍比认为这并不是粉丝说的神秘生物，毕竟这种鱼的攻击性不强，加上佛州法律规定饲养雷龙鱼是违法行为，鲍比只好把这条大鱼放回水中。为了捕获神秘大鱼，鲍比再次把捕鱼笼扔回水中。就在此时，之前放置的小型陷阱再次有了收获，不过这次的鱼获没有上一笼让鲍比兴奋，都是几条不值钱的小鱼。鲍比将它们全部扔回了水中。由于之前2次太过轻举妄动，这次鲍比决定让笼子在水里待够24小时。时间很快来到了第2天，按照惯例当然是先检查小型捕鱼笼，一条淡水鲨鱼宝宝，几条罗非鱼同样扔回水中。将笼子里的鱼获全部倒出来后，也只捡到几条罗非鱼和蓝鳃鱼而已。虽然这个笼子里的收获不多，但这条淡水鲨鱼宝宝也足够让鲍比兴奋一整天。但更大的期待还在那个未打捞上来的大笼子里。是骡子是马，就看这一哆嗦了。鲍比迫不及待地要把笼子拉上来，可当他刚一触碰到笼子，立刻就兴奋地尖叫起来。笼子里再次抓获了一条大鱼，难道这条鱼就是粉丝口中的神秘生物？二话不说，赶紧把笼子搬到岸上，发现这次竟然是3条大鱼，而这条最大的鱼是一条成年的淡水鲨鱼。鲍比赶紧将它放到了保温箱中。此时鲍比已经兴奋得说不出话来。过了很久，终于平复了心情，再次检查笼子里的情况。虽然剩余的2条鱼体型不小，但都是狗都嫌的罗非鱼，没有任何留恋，直接扔回水塘。很快，鲍比就带着这条大鲨鱼回了家，将它饲养在了大型鱼专用鱼池内。